好，同样也是跟水有关。台湾有不少野溪在进行整治的同时，也失去了他们原有的风貌。而在屏东的内埔乡，有一群热爱环境的社区居民跟环保团体合作，发起了一场抢救行动，希望把珍贵的自然野溪保留下来。屏东县内埔乡的五沟水社区是一个依水而生的历史聚落。社区环绕着自然的野溪以及许多圳岛，犹如一个被水环抱的生态社区。但是为了上游的排洪工程，屏东县政府计划在五沟水下游的野溪拓宽整治成人工河道。水泥化的工程让环境保护团体担心会破坏原有的野溪生态。它的河道要拓宽到28米，包含两岸的水防道路加起来一共是36米，水防道路左右两岸各4米，所以一共是36米。所以就我们看到的，它的自然的竹林还有它的衍生的一种次生林几乎都是消失了。在一场地方说明会中，规划野溪整治的单位表示，河道拓宽有助于解决水患，坚持工程必须进行，但是可以考虑用生态工法修正。五沟它原本是土沟，它也没有说滞洪，也没有什么生态，但它会涌泉。那我们是刚才说好，那既然会涌泉，我们就不要用混凝土的方式，我们用比较自然的方式，用石龙，那就可以维持涌泉。但是河道要让我拓宽了、河道不拓宽，水没办法排洪到嘉平溪啊。可是你河道拓宽对生态就是一个破坏。其实那个你说河道拓宽是对生态破坏，但是我是挖开。是挖开让疏洪道拓宽，而不是去把它做很多混凝土坡面啊，是给它挖开，挖开是合理啊。面对政府执意进行野溪整治，环境团体提出利用原有野溪下游的湿地来治洪，但是不被接受。一旦工程发包动工，一条自然的野溪生态又将从台湾地图上消失。记者郭志荣、叶振中，屏东报道。